杨大狗，你进来我家做什么？你赶紧出去！嘿嘿嘿，吕氏，老子喜欢你很久了。你丈夫死了，你一个人支撑了1年，早就寂寞难耐了吧？让老子来好好疼疼你。你不要过来，我2个儿子很快就回来了，他们不会放过你的。难道今日他真的要被杨大狗这个畜生羞辱吗？不，他宁死不屈。吕氏的眼底闪过一抹坚决，不放过就不放过，等老子睡了你，你就得嫁给老子，到时候老子就是他们的后爹，他们敢对付老子，就是不孝。吕氏痛苦地闭上眼，准备咬舌自尽。却不料一声惨叫忽然响起，吕氏快速睁开眼，就看到自己原本落水昏迷不醒的傻女儿站在杨大狗后面，正不急不缓地收回自己的脚。救命啊！傻子要打死人了！女儿，别打死了这个畜生会连累你的。女儿的力气太大，搞不好会要了杨大狗的命的。杨大狗可以死，但绝不能死在他女儿的手上，不能连累他的女儿。阮宁突然被他抱住，身形猛地一僵。上辈子他被亲人伤得体无完肤，早就不知亲情为何物，对亲人也极为抵触，根本不知道该怎么和原主的亲人们相处。这会儿突然被吕氏抱住，一点心理准备都没有，差点下意识地把他推开。你别过来，你别过来！他惦记吕氏很久了，本来是想趁着阮宁落水昏迷把吕氏办了，再把他拿捏住，可没想到阮宁这个傻子会突然醒来。可他深知自己打不过阮宁这个怪力傻女。杀人了！阮家的傻子杀人了！救命啊！这时院子外面传来了凌乱的脚步声和人群杂乱的议论声。真的，刚才我在家喂鸡，杨大狗从我家门口走过，说是吕氏的傻闺女淹死了，一个人寂寞，让人请她过去。哟，不止呢，这杨大狗生怕别人不知道似的，一边去阮家还一边到处嚷嚷，说他早就和吕氏好上了，只是吕氏脸皮薄不承认而已。一群人说着推开院门走进了阮家院子。哎，这不是杨大狗吗？怎么成了这副鬼样子？这是被打了吧？大伙儿来的正好啊！阮宁这个傻子失心疯了。大伙儿来的正好啊！阮宁这个傻子失心疯了，见不得我和吕氏好，居然想杀了我。我和吕氏好不容易走到一起，都已经在床上滚过了，这个傻子居然还不肯成全我们，这哪是闺女呀，分明就是讨债鬼呀！他就见不得我和吕氏恩爱，就是想让吕氏为他那个死去的爹守一辈子寡呀，实在太不是东西了，大伙儿可得救救我呀！什么？这杨大狗真和吕氏滚过了？我就说嘛，这吕氏啊就是个狐狸精，是个男人就勾引。哦呦，太不要脸了，这种贱人就该进猪笼。吕氏跟着阮宁急急忙忙地从屋子里跑出来。杨大狗，我与你无冤无仇，你为何要毁我名声？你真是要逼我去死啊！吕氏，你就别否认了，你右大腿根部有块指甲大小的暗红色胎记，我记得清清楚楚。吕氏惊得浑身一震，看着杨大狗一脸难以置信，他怎么会知道他身上的胎记？那个私密的位置只有他相公知道，杨大狗怎么会？你这么想做我的后爹啊？那我就成全你，不阻止你和我娘了。只是呢，我这次落水落下了一个打后爹的毛病，我一刻不打后爹就浑身不舒服，所以啊，
你既然要当我后爹，就得适应挨打。你放心啊，我下手有分寸，不会把你打残，也不会把你打死，顶多就是像现在这样，让你痛得生不如死而已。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错了，我错了。我和你娘没关系，你娘是清白的，我一点也不想当你后爹，我是胡说八道的。是柳春花告诉我的。你娘生你大弟的时候，柳春花给她接生的，就看到了你娘身上的胎记。柳春花嫉妒你娘长得好看，见你落了水昏迷不醒，就给了我1两银子，挑唆我来纠缠你娘。是他告诉我你娘身上胎气的位置，还让我一路嚷嚷，把村民们吸引过来，让大伙儿都以为我真的和你娘有染，让你娘百口莫辩，被迫嫁给我。柳春花说了，你们3姐弟最听你们娘的话，只要我将你娘拿捏住了，就是拿捏住了你们，就能狠狠地折磨你们。你们就算再厉害，也不敢大逆不道的对我这个后爹还手。我错了，我真的错了。姑奶奶，你别打了，别打了，我疼啊，我快疼死了。嘿，杨大狗，你胡说八道！我和吕氏可是好姐妹，我怎么会害她？呸！狗屁好姐妹，你就是个虚伪的贱人！前几天老子偷爬你的窗子，还没进去就听到你这自言自语，一会儿说想念阮萧，一会儿又诅咒吕氏的。你喜欢阮萧，可阮萧不喜欢你，只对吕氏好。你嫉妒吕氏比你漂亮，面上一套背地一套，恨不得吕氏死。我听得清清楚楚，只是你没发现而已。大伙儿别被柳春花这个贱人骗了，她就是个人尽可夫的荡妇。趁着杨大壮在府城上做工，1个月回不来几天，她就耐不住寂寞，到处勾三搭四，不知道和多少男人好过。我第一次和这个娘们玩的时候，留了个心眼儿，偷拿了她的肚兜。柳春花给我的1两银子就包在肚兜里，上面还有她的骚味呢。哦，对了，昨天晚上我和柳春花滚了1宿，她身上还有我留下的痕迹呢。大伙儿不信，可以扒开她的衣服看看。虽然他和柳春花的事儿已经暴露出来之后，他会遭到杨大壮的报复，可相比老实巴交的老好人杨大壮，他更怕阮宁这个疯傻子。不知为何，他隐约觉得现在的阮宁和平常有些不一样，他要是敢有所隐瞒的话，只怕会死得很惨。姑奶奶，要害你娘的人是柳春花啊，她才是罪魁祸首啊！你要打就打她吧，我是无辜的呀！你这个王八蛋，你为什么偷我的肚兜？为什么羞辱我？为什么？你给我去死！去死！杨大狗，你快告诉大家，你是陷害我的，你和我没关系，没关系呀！怎么打起来了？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不是说杨大狗这滚犊子玩意儿上阮家找事儿吗？哎，这王八蛋和柳春花一个娘们儿打什么打？村长伯伯，杨大狗擅闯民宅，欲侮辱我娘，还败坏我娘的名声，逼我娘去死。柳春花身为一个有夫之妇，不守妇道，勾三搭四，怂恿他的姘头杨大狗来害我娘。这2人的行为恶毒至极，让人不齿。今天若不是村长伯伯及时赶到，我和我娘就得遭这2人的毒手了，还请村长伯伯为我们做主啊！哎，宁丫头，你不傻了？对，我不傻了，不过这不是重点，重点是惩治杨大狗、柳春花2个人。他们今日所为严重败坏了我们杨柳村的风气，若是传出去，定会让人觉得我们杨柳村里的人心狠手辣，专做坏人名节、毁人清白之事。这样谁还敢娶杨柳村的姑娘？谁还敢让女儿嫁入杨柳村？柳春花嫉妒我娘美貌，可村里美貌的女子不止我娘一个。她今日能和杨大狗联手害我娘，谁知道以后会不会害其他女孩？
若是前世，以阮宁的性格，绝对不会在这里多费口舌，直接将杨大狗和柳春花神不知鬼不觉地弄死，斩草除根就是。可现在他初来乍到，对这个世界不熟悉，原主因为痴傻，记忆又不好，只记得自家的事情，村里的人也认不全，连自己所在的朝代是什么都搞不清楚。阮宁接收的记忆实在有限，在没有搞清楚这个世界的生存规则之前，他还是低调一些为好。村里的麻烦就交给村长这个村老大解决吧。把这2个不要脸的玩意儿押去羊族祠堂。宁丫头，你不傻了，村长伯伯很高兴。你放心，今日之事，村长伯伯一定给你家一个交代，绝不会轻饶了这对狗男女。你要跟着去看看吗？我相信村长伯伯。杨琪点了点头，看阮宁的目光更为满意了。好，那你就在家安慰你娘吧。2年前，他的小孙子狗蛋儿上山抓野兔，一不小心碰上了野猪，是阮潇救了狗蛋儿，所以杨琪一直都对阮家极为感激。在阮潇出事之后，也一直帮衬着阮家。只是阮家都是病弱群体，只有阮俊一个小孩有劳动力。他虽是村长，却也只是一个农夫，帮不了阮家多少。不过今日之事，为阮家主持公道，他作为村长还是能做到的。再三和阮宁保证，一定会好好惩罚这杨大狗2人，给阮家一个交代。更保证今日的事不会传出去，从而影响到吕氏的名声。太好了，宁儿，你不傻了。娘盼着这天盼了17年了，只可惜呀，你爹现在不在了，要不然他看到你恢复正常的样子，指不定会有多高兴呢。宁儿，娘的乖宁儿啊！娘不是在做梦吧？就算是梦，也不要让娘醒来，好不好？娘，别哭了，我是真好了，不是梦。真的不是做梦？不是。吕氏顿时欣喜地笑了起来，刚想说什么，一道着急的声音忽然自院外传来。娘，不好了，二哥晕倒了。阿叔怎么了？婶婶不用担心，阿叔只是饿晕了，大夫已经给他看过了，没有大碍，不过醒来之后得好好补补。都是我没用，连给孩子们温饱都做不到。阮潇不在之后，他又得了病，平日里只能做点绣活去卖，只是因为身子弱，1个月绣不了多少，卖不了多少钱。宁儿是个傻子，虽有一身怪力，却不会善用。而阿叔因为早产体弱多病，和他一样得经常吃药。家里只有小儿子阮俊一人是健康的，只是这孩子才11岁，如何能撑得起这个满是病患的家？也就是因为这样，家里才会越来越穷，米缸里都空了，家里没田又没劳力，只能靠野菜充饥。娘，您别难受了，二哥没事儿。也是二哥运气好，挖野菜时正好遇上了柳大哥，被柳大哥看到了，急忙把人送了过来。半路又正好遇上我从隔壁村请来的李大夫，就给二哥看了看，二哥这才安然无恙。娘，你快把眼泪收了吧，我们先把二哥抱回家里。娘，把阿叔抱进屋子里再说吧。大姐，你醒了！太好了！大姐，你说话利落了。对，我不但说话利落了，还不傻了。太好了！李大夫，你听到了吗？我大姐醒了，还不傻了，说话也利落了。我真是太高兴了。宁丫头，
你过来，老夫给你看看。阮宁其实不想看病，他前世精通医术，自己的身子是什么情况他很清楚，他一点事儿也没有。